上班族的保险需求取决于其家庭情况、收入和负债情况等因素。一般上班族可以考虑以下保险：一、医疗险，提供基本医疗保障，以防因疾病或意外造成的巨额费用。二、意外或者失能险，保护家庭经济支柱的你因意外而无法工作，赚取收入照顾家庭。三、人寿险，保证家庭在您去世后仍可继续生活。四、癌症险，提供一次性的癌症医疗费用，以免因为不幸而影响整个家庭。